午安，小娇好，大家好。今天呢，我们会跟老师来谈一个现象。在过去的这个周末，我们看到老霸权在给自己办寿宴，但是新的秩序正在准备和可以说是已经踏上了新的征程，所以它真的是一个世界的转折点。那么我们会从几个方面请老师来给大家解读这个 whole picture 这个大的方面。不过呢，我们先从真的是完全的新秩序这个伊朗的话题开始跟大家讲起。当然，大家也知道，伊朗呢是故意的就把呢这个哈梅内伊的国葬选在了美国250周年的日子。而这一次的国葬给大家呈现的画面，我看到是让特朗普也让很多的观察的人员都认为是有一点点意外的。先给大家看这张图。真的密密麻麻的，看得我这个如果有密集恐惧症的，真的看到身上会起这个鸡皮疙瘩。他就说呢，说伊朗当局预估这一场连续7天横跨了伊朗还有伊拉克5座城市的国葬，介乎有400万甚至到2000万人去参加。不过呢，大家外界现在关注最大的焦点还是新任的最高领袖哈梅内伊之子穆杰塔巴。从头到尾仍然是没有公开现身的，包括了他的父亲、他的妻子、他的女儿，这些葬礼都没有让穆杰塔巴出现在公众的面前。而大家现在在画面上看到的这3个人，是哈梅内伊的另外3个儿子，他们呢是出现在了葬礼当中，但是穆杰塔巴仍然没有出现。所以说呢，伊朗的官方给出的理由就是说是担心被暗杀。而且大家知道，在这一场葬礼之前，其实美国还给伊朗通过信儿，说可能以色列要动手。美国告诉伊朗一个以色列的动作，也不知道到底这背后是什么意思。但无论如何呢，大家就在说表面上看这场葬礼当中，所有的伊朗的人民都痛哭流涕，然后真的呢，很多的那种非常悲痛的画面展现给大家面前来看。特朗普还说这些人是假哭，他说你们不是讨厌哈梅内伊吗？又在这边惺惺作态什么？但无论如何，大家就在观察穆杰塔巴为什么还是没有出现，到底这背后藏着怎样的故事？我们请老师给大家来解读一下。哈梅内伊的这一场葬礼是很受到全球瞩目的，有将近100个国家参加。伊朗的人民呢涌上街头，不管他过去对哈梅内伊的治理是正面还是负面，基本上他是为国家牺牲了生命，而且几乎是全家殉难。所以伊朗的人民有几百万个人上了街头，那么来共同送他最后一程。所以这一个葬礼理论来讲，它会凝聚伊朗的民心士气，让他们对美国对以色列产生了一个更强烈的仇恨的情绪，那么也等于凝聚了整个伊朗的心房。可是在里面最令人引起议论的就是为什么伊朗的最高的政教领袖，也就是哈梅内伊的第2个儿子穆杰塔巴，为什么会缺席？因为穆杰塔巴不仅是他的父亲哈梅内伊在2月28号被炸死了，连他的妻子、他的女儿也同样的在这一场的斩首行动里面丧失了生命，连他自己到现在为止可以说生死成谜。但是不管怎么样，他至少在那一场的斩首行动里面，他是受到了重大的伤害，是毋庸置疑的。而他为什么没有参加呢？他的哥哥、他的2个弟弟都参加了这一场葬礼，为什么他没有参加？而在这一次的行动里面，在葬礼之前就不断的在传言说以色列会有所行动了，说以色列可能会利用这一场葬礼的时候来一场大规模的斩首行动。那为了安全的考量，所以经过了讨论之后，穆杰塔巴决定不露面，还是以安全为上。但是有人认为穆杰塔巴其实是采取易容的方式，这躲在群众之中，仍然参与了送他父亲最后一程，只是没有隐藏了身份，没有被发现而已。这是一种说法。但是
从美国在事前黄鼠狼拜年，不怀好意，向伊朗说，跟伊朗通告说以色列可能会进行斩首行动。其实在配合后来特朗普在美国国庆演讲的时候，去讥笑伊朗的人民在假哭，我认为就是黄鼠狼拜年，不怀好意。为什么呢？我们中国有句俗话，容易共患难，不容易共享乐。当伊朗面对了美国以色列联军的侵略，它有亡国的风险存在的时候，当然那个时候大家不管是温和派、改革派、激进派或者革命卫队，大家是团结一致的。因为如果不共同打退外敌，大家都没有活路。可是如果美伊之间的和谈协议通过了，伊朗的海外资金解冻了，甚至3000亿美元的重建基金进来了，那时候就开始会产生利益的大饼怎么分。而那个时候穆杰塔巴没有参加父亲的丧礼，送父亲的最后一程，很可能就形成了被反对者攻击的画饼。所以在这一场的葬礼里面，你可以看到嘛，你可以看到连平常不怎么露面的瓦西迪，神秘人物革命卫队的总司令瓦西迪，最高军事顾问的雷扎伊，这一次都出来了，难道他们不怕被斩首吗？所以有很多人其实心中是质疑的，只不过在这个庄严肃穆的葬礼的时候，如果有这么过火的怀疑，事实上也是对死者的不敬。所以大家现在都把猜疑之心都压制下来。可是等到葬礼结束以后，等到美伊之间的谈判有了一定的结果的时候，你不认为那个时候开始疑心生暗鬼，开始就是内斗的开始吗？是，所以我才说美国是黄鼠狼拜年，不怀好意。我甚至怀疑，表面上特朗普说他非常恼火这个纳塔雅胡，认为纳塔雅胡是混蛋，是没有理智的。但是现在看起来，有没有可能两个人在唱双簧呢？一个唱的是黑脸，一个唱的是白脸。美国好像一心想促成美伊的和谈，但是以色列就采取黑脸的方式，不断的对黎巴嫩真主党进行猎杀，然后也不断的在伊朗的边境进行所谓的洗脑，甚至随时可能发动像2月28号的大斩首行动。那么美国跟以色列到底是目前已经发生了口角、矛盾、冲突不和，还是他们彼此之间根本就在唱双簧呢？所以这个是很耐人寻味的。那当然啦，如果站在一个比较正面的思考，不参加这一个葬礼其实是正确的，因为参加这个葬礼风险太大了，而且这个葬礼不是只有伊朗参加，我刚才讲过有近100个国家派代表来参加，甚至俄罗斯还派了他第2号的人物梅德韦杰夫都亲自到了。那如果说这时候以色列在趁机发动了斩首的行动，或者有人搭了便车，假设乌克兰吧，搭了便车来搞了一个斩首行动的话，那可造成的影响冲击可就大喽。它就不止影响中东了，它连俄乌战场都可能，连欧洲都可能受到波及。而且你知道，在这一个葬礼里面，说实话暗藏讥讽，杀机四伏。你知道伊朗跟阿富汗之间，尤其现在执政的塔利班是有仇恨的，是有血海深仇的。可是这一次阿富汗的执政的塔利班是派了官方代表参加咯，可是伊朗也邀请了
现在执政的塔利班的对手就是小马苏德，也就是目前在对抗塔利班最有力量的武装的解放团体也参加咯。那这两个是仇人见面，分外眼红哦。印度和巴基斯坦也都在啊，就好几对仇敌都在。是啊，没错啊，土耳其跟库尔德族也在啊，这些都是平常都是有深仇大恨的。这时候大家都同样的在一个圣堂里出现，你不觉得随时都可能发生难以预料的冲突吗？那如果万一发生的冲突引发了一连串的火拼事件，那就不得了了。那这个影响很可能除了中东以外还扩及到别的地方哦。而且有没有人会利用这种矛盾刻意的在里面制造问题？当然有可能啊。所以我才说这一个葬礼很热闹，也非常的庄严肃穆。但是这个葬礼的过程里面真的充满了杀机四伏啊。是，而且我觉得这里边还有几个观察点，也来请教一下老师啊。第一个观察点，刚才老师提到了美国和以色列是不是创双簧？因为我之前还看到报道，特朗普已经明确说了，他马上会跟内塔尼亚胡来见面，就可以看得出来的，美国和以色列啊，不要听他们互相呢，你骂我一句，我骂你一句，但在伊朗的这个问题上，他们才还是真正抱在一起的这一团。所以这是一个观察点，就是美国和以色列到底啊对伊朗是什么态度。第二件事情，我觉得很值得关注的就是刚才老师有提到的，就是去这一次参加伊朗葬礼的这些国家，因为美国已经明确放话了，就是提到说呢，只要是美国盟友的都不许去。所以我们看到欧盟也好啊，日本、韩国等等都没有派人去。那中国呢，也是比较就是理智的，派的是这个等于说是人大的副委员长，所以呢，并没有派很高阶的。俄罗斯当然是派了梅德韦杰夫啊，非常高阶。但是我觉得有一个很值得观察的，就是沙特阿拉伯竟然也派了人去，而且也是比较高阶层的人啊，有派到现场去。所以大家就在说这样的一个场合，很多的国家借这个机会来表态，那么是不是也代表着伊朗在未来整个中东甚至整个国际社会当中的地位，也可以通过这一场葬礼当中出席的国家来看得出来呢？所以老师您怎么看啊？就这一场葬礼后续又会给伊朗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小娇的观察非常的敏锐。经过了这一场的美伊之间的战争，伊朗一直坚持下来，虽然没有得胜，但是对美国产生了极大的消耗，所以伊朗是一战成名。全世界军事力量排名第17的伊朗，竟然把全世界军事力量排名第1的美国，再加上以色列的联军，竟然拖到战争的泥淖里面，让他们陷身战争的泥淖而难以自拔。最后美国是在一个很不利的条件之下，同伊朗之间签订了停战的 MOU。 这对于特朗普来说，尤其好强的特朗普来讲，对他而言是一个耻辱。再加上美国先天上对伊朗就是敌意的，那以色列对伊朗，那更是认为伊朗就是以色列的心腹大患。以色列要求的是伊朗不能再资助所谓的什叶派抵抗之狐，必须要停止对抵抗之狐的军事的援助跟经济的援助，然后任凭以色列把这些抵抗之狐给消灭。另外的，以色列希望伊朗不能够发展这些发展的导弹的数量跟射程是必须要经过管理、经过管制的。而这两点显然以色列都没有达到目的，所以以色列心里头会不会窝囊？当然窝囊。而且以色列的总理纳塔雅胡，这个战争一停止，他很可能要面临贪腐罪的司法审判，他怎么会希望这个战争会停止呢？所以即使现在已经进入了60天的谈判期，好像目前依照万斯的说法，谈判进行的还颇为顺利，大有斩获。但是其实其中由这一场葬礼美国跟以色列的态度来看，
其实仍然是暗藏许多的负面的变数存在的。对，是，而且呢，但是综合来说，伊朗经过了经此一战，它确确实实在整个中东它的地位提升了。它已经不只是一个中等的国家，它事实上已经是一个在中东举足轻重的国家。是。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我是沙特，如果我是阿联酋，如果我是卡塔尔，我当然希望跟伊朗之间能够和平相处啊。何况伊朗还控制了霍尔木兹海峡，而且伊朗如果说要跨过红海来冲击到这个曼德海峡，他也做得到啊。那如果你是沙特的话，你希望跟伊朗之间求财不求气嘛，所以利用这个国际葬礼，利用这个葬礼的机会对伊朗表达善意，其实对沙特当然是好的。好，所以有很多过去跟伊朗之间好像有不愉快冲突的国家，这一次也都派代表来参加这个哈梅内伊的葬礼，来表达对伊朗的善意。所以我再追问一点点这个话题，因为大家现在呢还有一个观察的点，就是特朗普不是说这些人是假哭嘛？然后呢，我看到美国的媒体还有很多的西方的媒体吧，就就是全部的全篇都在说这个哭啊，真的是有一点点太假了。因为前不久呢，这个国家的很多的人民还反对哈梅内伊的这种神权的社会，怎么一下子就涌现了所有人呢都为这个领袖的等于说是捐躯吧，而哭到了这样的程度。所以我在想这个观察点到底是说呢，就是我们说有政治的压力在，有表演的成分在，有团结伊朗的民众所做出的一个表现在，还是说呢，的确是美国和西方的社会对于伊朗内部的一个情况太不了解了，所以他们才会误认为伊朗的民众如此的去憎恨哈梅内伊。老师您怎么来看？小娇的这个问题太敏锐了，真的问到了问题的重点了。从特朗普的反应说伊朗的人民假哭，甚至美国的主流媒体还应和，从这里就看出了美国人建国以来250年真的太浅薄了，他应该向咱们中国人好好的学习学习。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在过去在国共内战的期间，早期国民党的总统军统对共产党员是什么样的折磨，是什么样的在肉体上的伤害，双方之间的仇恨深不深？深得不得了啊！甚至还有共产党的领袖直接被用十字架的方式钉在墙壁上的蔡和森，对不对？那你说这个仇深不深？当然深了。可是当日本侵略的铁蹄打到中国的时候，国共不就合作了吗？共产党也自愿边境国民党成为八路军跟新四军那难道你说共产党进入了八路军新四军去抗日是假的吗？当然不是嘛。而他们在把日本赶出了中国以后，抗战胜利以后发生的国共内战，这不就是我讲的人容易共患难，但是到局势安定下来之后，恐怕就会发生内部的争夺嘛。对，真的是，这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啊！我根本不认为伊朗的人民在假哭，很多人对哈梅内伊的治理是有责难的。他认为哈梅内伊做得太久了，掌权太久了，已经在权力中腐化掉了。可是问题是，他是为了伊朗被美国、以色列的联合斩首行动杀害了，所以大家送他最后一程，怎么会是假哭呢？那时候是大家同声一哭嘛，怎么会是假哭呢？但是等到局势的安定下来以后，
伊朗的内部一定会出问题嘛。尤其等到那个3000亿美元的重建基金下来了，海外资金解冻了，那就是多大的一块饼啊！那时候大家一定会讲啊，温和派会讲，改革派会讲，我们比较懂怎么治理，应该交给我们来处理。革命卫队说这个仗是我们打下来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应该分最大的一块，所以可能就会起冲突了。所以美国人跟以色列人跟犹太人一定会利用这个矛盾去挑拨离间的。对，所以这是后面还有很多的后续，有非常精彩的故事就会发生出来的。但是我一点都不觉得是假哭，我觉得他们对真正的人性不够了解。一开始川普跟以色列的判断不就是认为说只要对伊朗施压，伊朗的内部不满哈梅内伊就会发生颜色革命吗？对呀，他们就会起来推翻哈梅内伊啊，那美国就可以不战而屈人之兵啊。但是天底下哪有那么容易的事情？当你们2月28号用这么残忍的手段把他们的最高领袖哈梅内伊给杀了，然后又把他整个48位国家重要的重臣将领也一起斩首了。大家不要忘了，还有140个小女孩哦。对了，还有148位这几个小女生都被你们炸死了，这当然激起全民的愤慨嘛。原来我可能跟你意见不一样，我可能对哈梅内伊不满，可是他已经成为烈士了。我记得当时我被陈水扁抓去坐牢的时候，李敖跟我讲了一句话，李敖说，如果你死在监狱中，你就成为圣人伟人了。那后来我没有死，我出来了。我出来以后，李敖说好可惜，因为你没有死啊，就这个样子啊。汪精卫如果说汪精卫在慷慨歌宴式从容做楚囚，引刀成一块，不负少年头，要去杀清朝摄政王的时候，如果那时候被抓了，就被处决了，就死了。汪精卫在中国的历史上，他就是个伟人啊。对。可是因为他没有死啊，没有死，他后续在利益权力之下，他忍不住，他后来做了大汉奸。这人会变嘛？所以今天要美国跟以色列还有欧洲的国家绝对是不怀好意的，甚至逊尼派看到什叶派的伊朗崛起了，他们也会心有戚戚焉啊。因为逊尼派跟什叶派在穆斯林里面长期的仇恨，几千年来的对立与仇恨是存在的啊。所以这时候中国的力量就很重要了。中国为什么那时候要拉着沙特阿拉伯和伊朗，然后拉着伊朗，双方和解，然后还在北京签了双方和解的条约，就是希望你们逊尼派跟什叶派能够放下几千年的仇恨，能够一笑泯恩仇嘛，省得好像有一个雷，这个雷就放在你们中东里面，随时可能引爆。所以你从这里就证明了这个中国当时多么的有远见。真的是，哎呦，这个听完了之后啊，我觉得很透彻，大家应该就看得懂了。就说呢，其实我今天也想问老师来着，就说呢，这一股因为美国和以色列的动手，让伊朗凝聚起来的力量能够持续多久？老师已经给了一个非常明确的解答了。这股力量不是假的，它真的是民众发自内心的对这个国家，然后呢，对死去的以前的领袖的一种悲伤，一种敬仰，或者说呢一种这个怀念。但是这一切都过去了之后，当利益摆在大家的面前，然后呢每个人都想去争夺利益的时候，那一副嘴脸就会又出来。所以说啊，这个没办法啊，人性就是如此。我刚才还想说，我说伊朗到底会不会迎来一个新的秩序，我们真的要等着去看。就算这一次呢，美国和伊朗坐在谈判桌上，伊朗拿了他的一切，也不代表呢伊朗真的就从此呢走向了光明大道。就像老师说的，当他背后分配不均的时候，美国和这个以色列还可以继续出来呀，再搞一波。那个时候搞掉的是谁？能不能够再凝结出来这样的一股力量，就不知道了啊。所以我觉得，
哎呀，真的是说的很感慨啊！但无论如何，我们刚才不是提到吗？今天我们要讲新秩序在他自己的征程上出发。那伊朗不知道有没有迎来新的秩序，但中国我觉得绝对是给了这个世界另一个选择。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讲上周的时候，其实就跟大家分享过啊。先来看这张图，就是日本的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一天曾经是发过11份的报告，就是在报中俄的联合的空中巡航。这几天，哇，这个网站更是忙坏了，基本呢是被中国海军军舰的活动刷屏了。在6月25号到今天，中国海军至少有7艘的军舰都在西太部署，全部呢是来来回回的穿越日本的4大水道，而且更重磅的要来了。中俄昨天正式宣布，两国海军将会在本月在青岛附近海空域来举行海上联合2026的联合演习。当时大家在说空中演习之后，应该海上的就马上要来了。海上一般都会慢一点嘛，要有更多的调动啊，要有部署。果然这不就来了，针对的非常直接的，当然就是美国和日本最近在中国的周边又肩并肩、坚毅之龙，又有感盾牌等等等等吧，各种各样的演习。所以很明显的可以看得出来，中俄这一次是直接就对上了美日。所以说呢，我看到有一种观察在说，中国最近的动作非常主动，无论是军事上的部署，从我们看到一些装备的公布、一些视频的发布，再到甚至是外交层面，王毅外长之前不是主动打电话给卢比奥嘛，就是交代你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所以这一切都就大家观察，好像中国已经从防守开始主动的去布局了。老师，您怎么来看中国的这个转变呢？中国这个转变是对的。中国过去一向以和为贵，要做一个和平的缔造者，要采取完全的王道。但是我曾经在小娇女的节目里面我就说过，我认为王道必须跟霸道结合，只有王道最有可能被吃定。其实中国这一次出了3招，联合俄罗斯出了3招，美国跟日本其实是先动了，也动了3招。一招是以夏威夷为核心的环太平洋联合军演，是。第2招就是在第1岛链跟第2岛链之间的勇敢盾牌的美日联合军演。第3招就是在日本海、在东海，最后到宫古海峡这一段的叫做坚毅之龙的联合军演，也是美日联合军演。日本你看这绝对是有规划的，从环太平洋联合军演在第3岛链以夏威夷为中心，到勇敢盾牌第1岛链与第2岛链之间以小笠原群岛为核心，然后到以第1岛链以及中国大陆的近海为中心的坚毅之龙。所以它有3招，再加上日本不断的在从九州到西南三岛建立所谓的防舰导弹的火力网，甚至最近还在南鸟岛，南鸟岛就是在小笠原群岛的西南方，它基本上它就是在第1岛链跟第2岛链的之间。它在南鸟岛做什么呢？部署12式的反舰导弹，现在正在建它的训练场，正准备在明年初就要进行实弹的演习。然后在冲绳岛，它已部署了提丰的导弹系统。所以日本是不断的在进行部署。而这个时候如果中国大陆仍然只有王道，以和为贵，那就被你日本吃定啦，就被你日本占了先机啦，让日本你的军国主义就可以横冲直撞啊。那所以这个时候中俄要联合军演嘛，所以中俄之间的联合军演，上个礼拜我们不是谈了中俄的战机，尤其是解放军的空军是六爷带着小六，对不对？六爷就是轰六。
小六呢？小六就是六代机里面的歼35嘛，他们基本上六爷带着小六跟俄罗斯的战略轰炸机，跟俄罗斯的战斗机，跟他的加油机，那么基本上我上一次也讲了，战机之后一定是军舰嘛，果然这一艘军舰就出来了。而它一定也是针对的什么？针对的日本的7条，上一次我讲7条关键的国际水道，对不对？对。从最北的萨哈林岛跟北海道之间的中国海峡，到往南到北海道跟本州之间的青津海峡，到本州跟朝鲜半岛之间的对马海峡，再往南走。到了九州跟奄美大岛之间的大隅海峡，再往南走，在横当岛跟冲绳岛之间的这个刚才讲的横当水道，再往南走，那就是冲绳岛跟西南三岛之间的宫古海峡。这7条是日本的关键水道。日本最怕什么？最怕中俄的战机军舰如果穿越了这7道的关键水道，那就代表什么？代表中俄联军随时可以把你日本给肢解。我觉得这次那就把你日本分成7块哦。日本以前很坏，曾经讲中国会分裂成7块论、8块论，对不对？但是其实照现在的部署，中国反过头来要把你日本你敢搞军国主义，我就把你切割成肢解成7块，你日本就亡国了。所以你看看高市多紧张啊！高市跑到印度找哥哥去见莫迪，然后与莫迪那个对话，你不觉得恶心吗？有2国的领导人互称哥哥妹妹的。然后更恶心的是高市，因为后来证明了，其实莫迪只有称他高市妹妹，但是高市发新闻稿的时候，在高市妹妹的上面加上了美丽的高市妹妹。我的天，他觉得她很美啊，他觉得她很美啊，而且他也称赞莫迪是英俊的莫迪哥哥啊。所以你不觉得很恶心吗？这个完全不是正式的外交礼仪。高市其实现在有一点病急乱投医。他跑到印度要去找稀土跟关键矿产的资源，但是印度没有啊。翻垃圾嘛，说要城市那个。对了，他要用牛粪，而且投资5000亿日元哦。对，用牛粪要去做沼气发电厂。要做100个沼气发电厂，当然了牛粪确实可以做沼气发电的，但是它只是辅助的能源，它不是能源的主体嘛。我觉得高市现在真的像无头苍蝇到处乱跑，他就是因为觉得好像特朗普现在对他有点冷落了。那欧洲呢，他也叫不动，那怎么办呢？在中国的压力之下，确实日本现在面对了上一次我讲过的21万家的僵尸企业，随时可能因为借贷周转不灵就会发生倒闭潮。所以他紧张的不得了，还利用东京大学的研究团队宣称，在刚才我讲的蓝鸟岛的海底5000米到6000米有丰富的稀土矿、稀土泥，而且讲数量多少是1600万吨，这绝对是吹牛的。我做过台湾中国石油的董事，我很早以前就看过日本所做的这份报告了。如果蓝鸟岛的海底5000米到6000米确实有1600万吨的稀土泥的话，安倍时候早就挖了，就是小泉纯一郎早就挖了，怎么会轮得到你高市来做呢？为什么以前人家不做？因为没有办法做啊，因为海底要去挖稀土泥，
它不符成本利益嘛。它需要海底深海要去挖稀土泥，它的成本很高啊。好，挖起来以后，这还要精炼加工，才能做成稀土磁铁啊。日本现在没有办法啊，它的精炼的技术很落后啊，成本比中国高5倍以上啊。你怎么做？你没有办法做。所以最近上个礼拜我们谈的被中国制裁的那一家三菱电机，对不对？现在在收购什么？收购那个被废弃的空调机，然后把它拆开，收集里面的这个稀土磁铁，否则它整个三菱公司就没有办法运作了，就交不了货了。然后富士电机又在大陆偷了这个稀土磁铁，还把它做成了这个电机产品，然后偷掉强川海关，结果被抓了。你不觉得日本的企业已经丢脸的不得了了吗？而且已经是怎么说黔驴技穷了，真的是没办法了。黔驴技穷了嘛，笑话越闹越多嘛。所以你从这里就看出了，日本其实那一个南鸟岛海底有丰富的稀土泥。第一个，我怀疑它的真实性。而且你想想看，它如果真的有稀土泥，然后你又在那边要发展12式反舰导弹的基地，拿什么造？对呀，那你不是等于你照讲，如果要去挖稀土，对不对？稀土泥，你应该是不要把它惹进这个纠纷里面嘛，不要让它陷入了战火之中嘛，我才能顺利的工程队去挖。结果我在那个地方又部署了我的12式的反舰导弹，那你不觉得荒唐吗？而且明显的这个做法已经违反了专守防卫哦。为什么？因为南鸟岛距离东京1840公里，你跑到这么远的地方去部署反舰导弹，干嘛？对呀，对，你要干嘛？你要对付谁呀？所以我就要明讲了，他在那个地方部署反舰导弹，一定是要对付俄罗斯的。所以他这么一搞，不是反而激发俄罗斯跟中国大陆同仇敌忾吗？一起来把你日本给肢解吗？让你日本早一点完蛋吗？所以现在在日本里面，我看上一次一直在讲说，这些大佬们现在看清楚了，很紧张啊。在北京开电博会的那个桥本岳，对不对？桥本岳的爸爸就桥本龙太郎啊，日本的前首相啊，他也要呼吁他的儿子出来要反对高市啊。对，现在反对高市的人越来越多了，你不要以为他鼓动民粹，他还有50%的支持率。日本不是看支持率高低的，日本是看你的派阀政治。如果大家大佬开个会，决定自民党总裁要改选不是人民投票的，改选是由议员投票的。那这些派阀每个人都有个派系，控制了一堆议员。大家如果谈好了，你高市就下台了。日本的自民党总裁就变成林芳正了，而林芳正就顺理成章成为日本的首相。而林芳正现在最主要的政见，他都讲清楚了。他上来以后，他就会使中日的关系能够理顺。所以我就在想哦，本来两岸之间，说实话，和平依照蔡正元的说法，和平是求不来统一的。但是现在如果说特朗普最后决定弃台了，把台湾交易了，不再管台湾的事情了，做战略退却了，然后日本的首相高市下台了，换成林芳正，林芳正又想跟中国大陆搞好关系，来帮日本的经济脱离困境。上个礼拜我讲日币继续贬，到了今天还在贬，对不对？所以如果林芳正希望与中国大陆能够改善关系，他也不会管台湾的事情啦。那你认为台独还撑得了场吗？所以最后就和平统一啦。所以为什么7月4号台湾本来最保守的王金平
都提出来了他所谓的非常接近一国两制的两岸的合统的方案。他的动机不就是如此吗？他看到现实环境已经这么走了嘛。所以中国一定要了解，他要更加主动一点。你看王毅最近就很主动啊，对，王毅跑到欧洲去，北欧以前比较少涉足到北欧，对不对？这次北欧的国家，从芬兰、从瑞典、从挪威到丹麦啊，然后王文涛到比利时的布鲁塞尔去谈中欧的这个贸易协定，两个人兵分两路，都有成果啊，都谈出了结果。所以最近伦敦大学的研究报告里面做了一个报告，说24个欧洲的国家有23个认为他们倾向于与中国做朋友，而不是倾向于美国。是，只有一个国家没有，那国家叫立陶宛。其他的23个国家都倾向认为与中国做朋友，与中国做贸易伙伴，要优于与美国做朋友、做贸易伙伴。情势已经是如此了嘛。所以这个就是中国大陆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以前是坐等形势，比较被动，现在是主动的去创造形势。对，那你主动创造形势，我认为更符合现在整个动态社会的需求。我刚才老师的这段话，我们把它留在这儿啊。老师做了很多的预判，比如说特朗普对台湾的态度，比如说日本接下来高市早苗的一个结局，以及接下来可能会带来台海的一个转变，我们就把这段记录在这里。我们再过一段时间的时候回来看一看，就可以知道，其实这个世界的很多的动态的发展，它是遵循着也是一定的脉络的。而中国的主动，其实就在拉引的这个脉络。你美日不是把这个第一岛链以前是当成拴中国的链条嘛，现在中国和俄罗斯就直接当成自己家的出海口，我就来来回回给你走一走，你不自由航行嘛，你不在那边演习嘛，那我们也来走一走逛一逛。这种主动的出击的确会给中国我觉得带来很多的机遇。而刚才老师提到的就是王毅外长这次去北欧的行程，我也想再稍微的跟老师再追问一下，因为这4个国家你要说丹麦，那可能跟中国呢有很多的这个友好的往来，但的确我们要说，你看这个4个国家当中对不起，我刚才说错了，15年来中国是再度的去到了丹麦，而去瑞典已经是时隔22年了，22年都没有踏上的一个国土，现在呢由王毅外长亲自去，而且是一次走访4国。我还要强调一点，这一次是4国联合邀请王毅外长去到4国访问，而王毅呢是应邀前往的。所以大家就在说说这样的一个改变，我们可以抱有期望的认为北欧转向吗？因为大家非常清楚，包括芬兰、包括挪威、包括瑞典、包括丹麦，对于中国的那种态度那真的是在欧洲当中没有比这更不友好的了。所以说呢，我就在想老师，大家都在讲，可能是因为贸易上面的，现在都有求于中国。但你说这个北欧的4国，说实在的，它跟中国的贸易额是非常小的，所以为什么他们会在这个时候出现这样的一个转变？而中国对于我们来说，要不要抱有期待，他们真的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态度上跟中国的重新修好呢？就北欧的国家来说，芬兰刚刚加入北约，可是他也觉得加入北约之后，他没有得到什么样的保障啊。他跟俄罗斯的接壤，国境的接壤这么样的长，他也担心会不会再发生苏芬战争。所以基本上如果与中国大陆成为好朋友的话，就可以在芬兰与俄罗斯之间，中国扮演一个调和者的角色嘛。而至于挪威，我就很感佩中国的人民真的很可爱。中国的人民吃鲑鱼吃得很累吃很多这些鲑鱼都是哪里来的？都是都是挪威过来的。而且在这次世界杯里面，中国的球迷特别捧谁？特别捧这个挪威的对，他叫中锋
195公分的哈兰德，对不对？对。所以和哈兰德就是帮挪威的鲑鱼做代言的，他也帮中国的王老吉代言。很多人说代言的对了，因为欧洲热得不得了，所以一想到王老吉，身体就比较凉快一点了。所以你想想看，欧洲对中国的依赖会越来越高的。北欧过去这几个国家跟中国的接触比较少，但是现在也代表了可以改善的空间很大。既然他们邀请王毅，那王毅当然很主动的去访问这4个国家，跟这4个国家建立起进一步的外交跟经贸的关系。中国现在有更好的筹码，中国的筹码，第一个筹码，中国有很好的经贸的实力，中国也有很好的投资的能力。第3个，中国是搞和平的，中国不会去掠夺你，也不会涉入你国家的内政，我就是纯粹跟你搞贸易，跟你搞投资，跟你搞技术合作，我不会去干预你这个国家那谁可能当选首相，谁可能当选总理。所以中国已经建立了这样的一个典范，所以大家感觉中国要比美国要好的太多了。美国对欧洲的国家既不尊重又霸道，再加上美国的经济力量不断的式微，跟伊朗的这一仗，大家又发现美国连军事力量也已经日薄西山，整个国际的影响力都在减弱。而且特朗普的脑海里面，他认为大家就是要听美国的，美国是老大，你们不听我美国的，我美国就觉得你们离经叛道，我美国就要给你施以惩戒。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会想我要比中国做朋友，比跟美国做朋友要好多了。对，至少在目前的情况下，跟中国做朋友可以制衡一下美国老大，让美国老大不能够继续的用霸道的方式，用霸凌的方法来对待这些欧洲的国家。所以我认为中国现在开始已经进入了收割的阶段了。也就是过去长期以来，中国付出了很多，不见得有正面的回报，但是现在是收割的时间到了。因为中国的声誉已经出去了，所以很多的国家现在都把中国视为他最好的贸易合作的伙伴。最明显的，欧洲热浪来袭的时候，大家想到能够救欧洲的中国的你的移动性空调就是中国的你的那个能够降温能够解热的那一个小产品，对不对？小风扇还有小用品都是来自中国的来自广东，来自浙江，来自福建，来自义乌的所以大家发现跟中国合作真好当我有所需求的时候，中国可以有这些产品你美国有吗？美国没有你美国在我困难快要热死的时候，你美国能够给我这些所谓的能够面对热浪能够降温的移动风扇吗？移动空调吗？所以中国对于大家来讲创造了许多的需求嘛。对，所以在需求创造之下，那中国当然对欧洲当然有非常多的这个出口的成长率当然就高嘛。所以中国对欧洲的贸易的顺差也越来越大。一天不算英国，只算欧盟的国家，一天大概就有差不多60亿欧元。一天哦，我的天！一天，所以一年有多少？一年乘以300，一天10亿，一年是来我算一下，一年是3600亿欧元。那除以360，10亿，10亿，10亿，对。所以基本上就是说，中国现在就是要努力的，也买一些欧洲的产品，
那欧洲的产品买了以后，中国跟欧洲之间的贸易才能平衡嘛。所以这也是现在中欧进行经贸谈判的主题嘛。那有人就说了，那个冯德莱恩又在那大言不惭，讲得很硬，还说要去报复怎么样？其实我觉得大家可能不懂谈判呐。现在正要在布鲁塞尔要谈判呐。谈判之前，我请问你，欧盟的执委会的主席冯德莱恩要不要讲些硬话？当然要啊。你那时候如果一开始不讲硬话，这一场中欧的谈判怎么谈下去呢？讲硬话又有什么用嘞？他一个执委会的主席都没有什么职权。但是硬话还是得讲。这个讲了以后才代表什么？才代表他有负到他应尽的责任嘛。但是确确实实在中国与欧洲的国家比较起来，中国拥有的筹码，中国的议价能力要比美国要比欧洲好太多了。那欧洲需要是中国的产品，欧洲需要，而且中国的产品又灵活，对不对？因为欧洲的，例如像法国，我待过法国，法国的空调是不能外挂，在外墙的，所以中国就会有所谓的移动式这个免装置的这个空调，你买了就可以在家里就可以马上3分钟之内就可以降温啊。所以它能够满足你急迫性的需求吧。你美国没有这个能力，中国整个供应链是非常具有高度弹性的。这就是中国的优点所在，这是经过了几十年的打磨才有今天的能耐。所以呢，刚才老师就讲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就是呢，中国现在提供给了这个世界一个选择，而且你可以去看一看，做美国的朋友和做中国的朋友得到了什么，失去了什么，并且呢，这个尊重的程度是什么，所以大家可以去自己选择。好，最后我抓住一点点时间，因为这边感谢一下佳佳的抖内，然后呢，他刚才我们不是讲到日本方面嘛，他留了一段还比较长的这个言，他说桥本龙太郎前首相对华态度其实是经过转变的。他上台初呢，可能误会是日本可以说和美日欧3极论激怒美国，美国呢才制造日本泡沫的崩坏，所以呢把安保纳入到了周边事务，是台湾有事的滥觞。他参拜靖国神社，制造中日紧张，提高日本对安保的依赖，表态不会脱离美国控制，但美国制造崩坏是因为日本经济增长到美国，就让他实行金融自由化，造成日本企业海量的破产。他经历这个背叛，认清了美国的真面目，才转向的向华友好。他说希望呢跟中国来合作，解救自己的国家。所以他认为这个转变是不是才是根本的一个原因？我的理解讲得很好，他讲得非常的好，就是说基本上中国是讲求术道的，只要你受了挫折，受了教训，你要改变，与中国友好，中国不会拒你于千里之外的。中国不会记你过去的仇恨啦，中国很快就把过去对中国的万般的不是，中国就把它当成过眼云烟就抹掉了，然后可以继续做朋友嘛。这就是中国为什么现在朋友越来越多的原因嘛。但是如果每一个人我都要在意说，你多久以前对我是如何的不敬，对我是有做过什么样对我不好的行径，然后我对你就无法忘情，于是我就拒绝跟你做朋友，那朋友就不可能多嘛。其实说到这儿，老师，我最后抓一点点时间占用您一点点时间，因为我就在想一件事情。刚才老师不也提到吗？如果日本比如说换了首相，马上呢可能他的风向就会改了。那按照刚才老师说的，中国的一贯的态度，可能呢我们也可以说它叫不计前嫌，或者说呢我们有容人的有这个大量，所以说呢好像一切呢就过去的过眼云烟了，然后呢就重新可能走上了另外一条道路。但对于日本来说我总觉得对于像我们这种老百姓，
总觉得他是心里的一根刺，就是这个问题一直没有解决。好不容易出来的一个高士呢，因为他的冒头，中国呢现在出手教训他了。给我的感觉就是啊，如果这个时候日本换了首相，然后呢一切又回到了之前，好像又没有把这个问题解决。所以反而我倒觉得，那让高士再撑一撑嘛，让中国彻底把日本的这个问题解决，让日本彻底的服气了之后，我们再开始新的阶段，不是更好吗？这是2种不同的论调了啊。一种论调就是把握高士，胡作非为。哎，对对对，我就那个俄罗斯，我就把你肢解了，我就把你灭了，让你得到彻底的教训，这是一种嘛。那另外一种就是我顺应日本的民意，再推一下，高士就倒了。那高士倒了以后，上来的人，我们也不是做烂好人啊，你要的我们都给你啊，当然不是啊。周恩来总理说过一句话，在当时朝鲜战争谈判的时候，他交代负责谈判的人，要给别人好处，要慢慢的给，一点一点的给，就这么简单啊。这就是当年周恩来总理给的名言啊。你要一点一点的给，不要给的太快，也不要给的太多。就如同我今天我卖给小娇茶叶，我开一个茶行，小娇来我家的茶行买茶叶的话，我是一点一点的加，小娇觉得好高兴啊，你觉得这个老板好好啊。可是我如果一开始放很多，然后不断的拿，小娇就觉得这个老板好小气啊，我下回不来了，就这个样子啊。所以中国一定要要求日本做什么？第一个，承认你日本侵略过中国啊。第二个，你日本有没有南京大屠杀？说清楚，你得承认啊，对不对？你有没有搞三光政策啊？你得承认啊。你有没有当时跟蒋介石勾结去搞了白团，对不对？然后帮助蒋介石的军队去迫害共产党员呢？有没有啊？你要承认这些事情呢。那个人叫冈村宁次啊。那你有没有搞731部队啊？你有没有活体试验啊？有没有弄过细菌战啊？你总得把你日本所干的坏事要承认吧。高士一开始做众议员的第一场质询，他的对象是当时日本的首相村山富市。村山富市大概是唯一正式以首相身份向中国道歉的人。所以高士那时候骂他，高士当时候骂村山富市一举成名啊。所以右翼的人士才知道，原来有一个年轻人叫高市早苗，很凶。但是事实上，高士是把日本推向了一条死路嘛。是，好，因为日本是没有资源的国家，一个没有资源的国家，你去跟中国要去对抗，你不是找死吗？对，真的是，对不对？如果你日本本身有很多的关键矿产，你日本有很多的稀土，对不对？然后你经济又很好，你日本有光刻胶，但是中国很快的说进口替代，我就不要你日本的光刻胶，可以了吧？所以日本销到中国的光刻胶现在也不是中国必然需要的，中国很快的就施行了进口替代嘛。对，中国人最常见的一句话就是穷则变，变则通，对不对？你美国高端的芯片不肯卖中国，那中国我就自己开花，所以华为马上就有了替代这个英伟达的 AI 的高级芯片就出来了，这就是中国的特色嘛。可是最后我们要学会原谅人啊，所以最后我用一句话说结语好了。这个当年的胡耀邦，年轻的胡耀邦在延安抗大的时候，他上课，他有个老师，这个教员叫做毛泽东。他就问他的老师说，什么叫政治，什么叫军事？毛泽东说，政治很简单啊，就是朋友要大大的，敌人要小小的。这就是现在中国的原则啊。
中国现在就是要让朋友大大的，敌人小小的，让朋友越来越大，敌人越来越小。中国愿意跟世界所有的国家做朋友啊，而现在也正在往这条路迈进了。所以我上次王毅找我的时候，我就跟他讲啊，我说你正在做这样执行这样的一件工作，而且做得很好啊。